脱吗？脱完了就剩比基尼了。它真能不露吗？红的在里边。哎，不露。不露，它厚是吧？那这个红花就不要了吧？对，就是要不说抓拍呢，是不是？真撩真扎就行啊。很自然啊，非常棒。看到比较有氛围感。氛围感，你缺个冲浪板，你缺个游艇。不是去那个玩尾波，他让你穿那个衣服都已经显不出来了。这个玩尾波也行啊，这个。还往水里吧。打开手，然后自然手跑就行。可以啊，来。黑色配红色，没见过吧？黑红可以的，整个袜子这儿有点怪怪的，越怪越出片，越怪越出片。哎，这一期的主题就叫袜子。我的小袜子真的很好看。这个能播吗？这个很拽，这个拍点拽的，把头发披掉吧，就不要绑了。对着我挑战一下兄弟们的软肋，对着我换。都是男的吗？时间太短了，你拖1分钟，我直播间人就拉爆了。来吧，来吧。我瞅瞅我自己，瞅一眼啊。好看。小红袜多好看。好看，好看，好看，好看。这个 T 恤是拍到4天的 T 恤，都是海边脱衣的。哦，老娘与海，海边脱衣，脱吗？脱完了就剩比基尼了。那个往海里一边，对，要不要？那个不是应该晚上拍好看吗？我还没拍过呢。这差不多就是落日余晖，是吧？光。那是不是得拍好几遍才能？是的，差不多要反复来几遍。我这眼镜还戴着，不戴容易刮掉。让我往前走就走，让我脱我就这样脱了。就你走2步直接脱了。好，开始。穿完了有点动作。甩的可以吗？还可以，还不错。拍照也行啊，现在多好。好，来吧。站着跪着坐着。这不就来个西洋暖调吗？手可以撩一下头发。怎么了？塌方了。别动，你护着下边啊。爱干这事是吧？这个我擅长啊。谁过来帮我摆一下他头发？可过了这么久，我终于发现，独独你以外。得不到的就更加爱，太容易来的就不理睬，其实谁不想遇见真爱。我也来一个夕阳吧。看我一下，还可以，还行。两边跑，一会儿蓝调，一会儿夕阳。来个视频啊！来，视频啊，往海岛的方向。然后呢？走出情绪。好，走过来。我走太快了。最后这下真好，但是丢焦了，你走太快了，没追上。再来一遍。撩着头发往这儿走。挺胸，不要驼背，慢点，再慢点。这条可以，重新来。我却握不住风，就像是一场梦，清醒